每天10分钟，在音符中聆听神的话语，经历福音的大能。我是晨起传道。小时候在中国7、8月份的时候，因为家乡位处沿海地区，常常会有台风刮过，强风常常导致停电停工，居民出行非常危险。有时候刮走一些广告牌或者楼上掉落的花瓶，都成为致命的武器。另外呢，台风甚至带来强降雨和放浪的洪灾，给整个社会带来极大的经济损失。大风大水刮过，也常常检视很多的建筑物的牢固程度，一些豆腐渣的工程就迎风倒下。今天我们开始进入诗篇，诗篇就是要表达在历史的大风大浪当中留下来神的子民与神的对话和关系。诗篇是智慧诗歌书的第4卷，主要是由大卫、亚萨、所罗门等不同作者在不同时候写成的，是以色列人与神之间经历1000年密切交往所留下来的一个史书。诗歌诗篇可分为颂赞诗、赞美诗、咒诅诗，还有王室之诗、国家哀歌和个人之忏悔诗等。诗篇的主题，第一看围绕赞美神为我们的创造主、供应者和拯救者。第二主题是全能，神是全能者，他从创造历史和他说话当中启示了他自己的大能。第三个主题是赦免，许多诗篇是热切的祈祷求神的怜悯。当我们承认自己的罪，并且愿意向神回转时，神必会赦免我们。诗篇第4个主题是感谢，我们因为神个别的顾念、帮助和怜悯感到欢喜。他不但保护、引导和赦免我们，也借着他创造的一切供应我们所需的，我们应当感谢他。第5个主题就是信靠，神是信实和公义的，我们要信靠他就可以安心，因为整个历史当中他都是主宰。我们在困境当中，在大风大浪当中，真正的要依靠他。我们今天首先来看诗篇第1篇，大风刮过之后还可以留下什么呢？第一，留下一棵溪边树。诗篇第1篇的第1个字在原文里面其实是祝福，中文译本把它放了第2节，说这人变为有福。其实这个福在原文是在最早的，这个祝福是快乐的意思。原文是快乐的人，怎样的人才能得快乐得祝福呢？诗篇告诉我们，任何人都可以，不论年龄、地位、贵贱、贫富，都可以成为蒙福快乐的人。可是怎么才能成为快乐的人呢？1到3节有3个不：不从恶人的计谋，不占罪人的道路，不做亵慢人的作为。这3句排比是渐进式的。什么是恶人？恶人是不相信神的人，是随从肉体的欲望去做决定的人，在他心里面没有神的原则，也没有神的公义。罪人呢，是不达标的人，这个达标标准是神，他做每个事情都有偏差，而且越走越偏。亵慢人是更厉害，就已经藐视神，藐视神的话语和命令。这3种人的终极就是希望住在那个论断神的律法那个位置上，然后敌对神。所以这里说不做亵慢人的作为。想要成为一个蒙福快乐的人，就要有这3个不，不然这3个不就像狂风一样把我们刮走。经文下面从消极转为积极，一个蒙福快乐的人应该是要为喜爱耶和华的律法昼夜思想。昼夜思想就是说白天晚上都要思想。真正的读经绝对不是走马观花，而是昼夜思想，让神的话语渗透到我们生命里面，建立滋润我们的生命，这才是人得福的唯一道路。当我们昼夜与神的话，包括神话语背后那个神的力量祝福连接的时候，其实我们就是与神在互动。如果我们能够这样的生活，神的律法、神的原则就进到我们心里，我们的说话、思想、工作
都会想一下，神的话怎么说？我们应该怎么做？我这句话应不应该说？神怎么教导我的？这样的人生是有福的。圣经说，这样的人，他就要像一棵树栽在溪水旁，按时候结果子，叶子也不枯干，凡他所做的尽都顺利。你说这样的人就像一棵树，是有生命的，神创造他又有叶子，也会结果子，但它最根本的原因是需要养分和水。这个树栽在溪水旁，不是说这个树旁有溪水流过，是像稻田中一样，人要挖一条渠道把水引进来，这引水道需要你亲自去挖掘出来。当一个人喜爱神的律法，昼夜思想，就好像在挖掘引水道一样，把溪水引到这个树旁边，使这个神的话如同活水江河一样，就不断的水分养分供应我们。一个蒙福快乐的人就这样养成思考神话语的生活习惯。我们也应该如此约束自己的生命。我们要从不站不坐这个恶人的位置这样的角度，然后从翻转过来，让神的话塑造我们，带领我们。这绝对不是1天2天的功夫，这是一生的功课，也是一个旅程。每个人都应该进入这个旅程，让我们进入这快乐人的福分里面。这福分能够让我们按时候结果子，叶子也不枯干。什么叫按时候？春夏秋冬，虽然外面有大风大浪，遇到极大的难处，可是我们还是可以在风浪和苦难当中结果不止。大风刮过，这个树还会在这里，这个树还能结果子，这个树最后还能带来很大的帮助。1到3节的结论就是，凡他所做的尽都顺利。千万不要觉得因为尽都顺利就说没有大风大浪。其实这个意思说，当我们把神的话放在第一位的时候，你做事会更有智慧和谨慎，你也会有神的形象，知道去尊重别人，不伤害别人，那你整体的事情会更加的通达。当然这顺利未必指万事如意，而是指在神的道路上，神的旨意里面畅通无阻。第二，大风刮过，消失的是一团糠皮的壳。大风刮过，树可以留下，糠皮就要被吹走。第4节说，恶人并不是这样，乃像糠皮被风吹散。恶人是心里没有神的人，他会随从其他恶人的计谋徘徊，然后听别人恶谋随同他一同做坏事。这些恶人跟恶人在一起，最终就像糠皮被风吹散。麦子收成的时候，是要用那个大簸箕借那个风力，把麦子的糠皮吹走。糠皮是没有用的，没有生命，没有价值。这也形容恶人的生命就像糠皮一样，毫无价值。我们要思想一下，我们自己的生命是否像恶人一样，有恶人的思想模式，以致我们的生命变得荒废无用。最终当审判的时候，恶人必站立不住，罪人在义人的会当中也是如此。因为神的公义不会在神的恩典公义不会在罪人的生命当中。今天就算我们聚集在神的会里面敬拜赞美神，罪人假装在中间，有一天也被神揪出来。愿上帝帮助我们。我们原本真的是都犯了罪，是罪人恶人，当耶稣基督为我们付上极重的代价，因他的宝血，天父算我们为义人，因信称义，使我们在审判台前能够站立得住。很多恶人以为他的生命没有终极的审判，其实是有的，神迟早有一天会审判。愿我们今天是因信走在义人的道路上，耶和华知道义人的道路。也许你今天觉得生活不顺利不亨通，你遇到极大的难处，你在各种关系当中可能有大风大浪出现，但是神告诉我们，他知道我们的道路，我们的终极是好的，是蒙福的。没有人靠自己能够站立在神的审判台前，唯有我们这些因着耶稣基督宝血所被建立的人，才能够真正站立得住。愿我们今天
都愿意紧紧跟随神，也能够进入这个快乐蒙福的人生抉择当中。十分音符，实践蒙福。今日金句：唯喜爱耶和华的律法，昼夜思想，这人便为有福。他要像一棵树栽在溪水旁，按时候结果子，叶子也不枯干，凡他所做的尽都顺利。今日访视，透过诗篇第1篇，请问你对神话语的态度是怎么样的？我们一同在主的面前来祷告。神啊，诗篇第1篇其实是一个引言，代表我们人生如何的抉择。我们是愿意成为那个恶人藐视神没有神的人呢，还是愿意看重神的话语，愿意行在神的道里面？主啊，给我们力量做出正确的选择。祷告是奉耶稣基督的名，